190万，差一点189。这是微信还是什么？微信，我支付宝都没刷，啊，银行卡也没刷。哪孔雀这是？几个？2个。多少钱个？650。我们好多客户来这，你就是一个女汉子，比汉子还汉子，我讲我都已经习惯了。你看我这个手现在拿像女孩子的手啊。做文员做了有4、5年吧，跟人家打那个做合同的、签合同的，看不出来吧？但是干那种的话，3000来块钱一个月只够吃的。以前知道我以前是什么样，穿个高跟鞋，现在我都已经很多年没有穿高跟鞋了。现在穿都不习惯了。老板，你这多少钱？挺好，有1500有2000。这比空调还贵吧？天鹅苗子就得5A，一个小苗就得5A。鸵鸟它好养，它随便养，你这个环境那个孔雀都在架子上面，孔雀下雨的时候都不能接触地面，一接触地面的话，它就会容易生病。这个小吗？不要，放在一起吧，要不？一样的。放个蛋吗？出个猴。以前特种养的是要办证。对，以前是要办，但是20年过后5月份过后的话，已经都列为家庭了，不需要办了。我看人家很多证养殖的是被什么？被那些支付经济上写出来。对，我也是。啊？我也是，我也是看电视看人家养孔雀的，我那时候自己想的也太简单。第一年就养了有500来只，然后生产了300多只，反正熬下来了，还行吧。地大工强。只要家里边所有的，不管是父母啊、家人啊、孩子啊，还能都能照顾。